基隆市警方和选委会人员全程监督，看着选票搬运上车，所有选票从基隆市选委会分别运送到各区公所，全程都有警车在前后接护。这样高规格的运送选票，主要就是确保让选票可以安全的运送到各区公所，到了投票日上午再送到各投开票所，让星期六的选举投票能够顺利进行。而各区公所选务中心人员一大早也出动人力，到基隆市选委会将一箱一箱的选票送上车，全程都以专业严谨的态度来执行任务。第十六任总统、副总统及第十一届立法院选举，基隆市选举票的印制已经在一月八号、一月九号两日印制完成。那七区区选务中心在一月十号至印刷厂点算及包封完成后，在昨日晚间运回基隆市选委会来封存。那在今天上午，由七区区选务中心分批至基隆市选委会来将选票来运回。那这次基隆市选委会，选票总共印制有总统及副总统选票有31万2207张，区立委部分有303939张，平地原住民部分有6126张，三地原住民部分有1079张。而运送选票紧锣密鼓，投开票所的设置也不能马虎。其中消防局新二分队有设置一个临时投开票所，选委会上午请厂商到现场组装，在不影响救灾动线的情况下，又能方便民众投票，让路过民众觉得很特别。就在消防队里面设置一个投开票所，非常的特别，因为本身在消防队它就是一个就是救灾的环境，然后队员们进入就很频繁，出入也很频繁。第一次这样看到，大部分都是在社区里面。然后，对，第一次在消防队看到，觉得很特殊。啊，可惜自己不是在这里头。对，我是在安乐区那边。嗯。那个选委会哈，今天早上已经来我们分队这边来布置。那他是用几个隔板哈，有隔出一个那个投开票区，那也不会影响到我们同仁的生活空间跟生活动线。那投开票那一天，原则上我们会引导民众从后方来进出。总统立委选举星期六就要投票了，各项选务工作积极展开。基隆市选委会也呼吁市民朋友，1月13号星期六上午8点到下午4点，踊跃出门投下这神圣的一票，为台湾的未来发展贡献心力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、黄少明，基隆报道。